各位网友大家好。那我们现在呢，接下来为大家介绍是一个 iPad 内置的谷歌地图的这个功能。大家也可以看到，点击桌面上的地图图标，直接进来之后，大家可以看到，这是像大家手机上的谷歌地图是一样的，只不过支持多眼触摸更加的方便。大家可以看到，非常的方便。然后在这边呢有一个图层的选项，现在我们用的是传统图层，也就是跟一般的纸质地图上的显示是一样的。我们看图层点成卫星，那这就是一个实景的状况。比如说，我们看到现在，大家可以看到，也是通过 WiFi 网络进行一个定位，可以点击这个定位按钮，它会通过你当前 WiFi 的地址 IP 地址进行一个定位。当然呢，这个定位是有一定偏移的，毕竟没有硬件 GPS 的支持。然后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定位在这儿，其实呢，我们实际呢是在这儿引网中心，大概有1000米左右的一个偏移吧。这也是没有 GPS 的一个缺憾。当然，像 iPad 3G 版本，它会附带有那个 GPS 功能，当然那个定位呢会更加的好。那除了一个基本定位呢，我们可以看到还有图层，就是像地形图层。地形图层大家可以根据地形来判断当前就是或者是大环境的一个地势高低的状况。看像北京的西山，大家可以非常清楚的看到。然后北京再往东呢，是一个非常平坦的一个地面地势的一个状况。然后除了这些呢，大家可以看到回到一个传统图层，然后我们看到还有一个路线的一个功能，包括开车呀寻找路线，或者公交或者步行寻找路线。我们现在为大家就演示一下，比如说从我们现在大家可以看到上方输入当前位置，和你要去的地方，我们之前输入过像天安门这个位置，然后我们也就是点击搜索，大家可以看到非常快速的在这边天安门这个位置放上了一个大头钉。然后我们看到路线方面呢，也就是从我们现在的引网中心海淀区引网中心一路走过来，大家可以看到路线非常的简洁明了，给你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提示。当然我们现在选择的是一个开车路线，大家可以看到底下有一个汽车的标志，一个公交车的标志，还有一个人步行的标志。大家可以根据自己实际需要来选择。像我们现在选择的开车呢，非常的细致。大家可以看到在复兴门桥这边也是通过一个告诉司机要怎么去盘这个桥。大家可以看到，要先往前走，然后再盘到盘上桥之后，再去上长安街，从2环上，然后非常的一个实用。看公交车呀，或者是步行啊，看步行，哇，好长啊！大家估计也不会步行。像公交车呢，它会搜索出一些基本的路线信息。大家可以看，点击这有一个出发的按钮啊，大家可以看到，在这边呢，我们要乘坐公交车，一共是要走13.6公里。更多详细的信息呢，大家可以看到步行到海淀黄庄北啊，搭乘814路啊，或者然后再换成5路啊，给你提供了各种的一个换乘的方案，也是跟大家在电脑上使用谷歌地图是没有任何区别的。那这就是一个 iPad 地图功能的一个介绍，谢谢大家。